我没开起来。开了。你打开这里嘛。啊。那把它推上去，这个滤尘瓦。啊。就可以，这里可以看到一个那个感温头，这个感温头。啊，感温头，然后呢？那就把这个感温头把它插进去，插进去。啊，然后呢？那就可以放在这里。这就可以了。啊。把它这个合上，把这个盖子合上。啊，然后呢？然后就把这个主机，把这个主机插上这里，插上这里。啊，然后呢？要通上电源。电源。OK。就这样。OK， 你指向那个灯光。这个。OK，Installation finished.